工地赚钱神器混凝土输送泵。工地大哥赚钱都靠这个小机器，你看它1分钟一根柱子，真的太快了。别看它体积小，这款可是高配的液压混凝土输送泵，设备散热快，现在高温天气施工也不愁。工程师新研发的智能操控系统，一个人一个遥控器就可以控制了。厂家还安排人现场调试，我们的师傅学一遍就会了。这个新款设备全新升级的料斗，大骨料的石子也可以输送，1小时可以输送40个立方，水平距离可以输送200米，直接布管道就可以施工了。现在厂家为了让更多人可以用得上好的设备，您只需要点击视频下方链接预约，就可以到场免费试机，厂家报销来回路费哦。